布套揭开的那一瞬间，说实话，我们惊呆了。老人的头上赫然顶着一个硕大的异物，形状像极了类似动物的犄角。凭肉眼观察，这个异物从老人前部头顶长出，并呈一个尖角状向外延展，大小差不多长约7厘米，高约5厘米。老人的头顶为何会出现如此怪象？说到这个问题，梁秀珍的儿子王朝俊说。 事情还得从2、3年前说起。哎，这得开城嘛，没得去吧？哎，一梦灯，一梦灯。一支注射器，一根棉签，王朝俊小心翼翼地清洗着母亲头顶的异物。我们的镜头里，王朝俊轻微的一举一动，还有满脸的那份专注，无不透出作为儿子的那一份孝心。 或许是感受到来自儿子的这份情感，简单的清洗后，老人轻松地许多。这根皮肤可能好的，是因为它个皮质角发以后形成了个皮角，但是从它身上许多来看，我们不能完全排除它有个肿瘤的性质。好，那个就是在那个地方，我们肉眼已经无法去获得，所以要通过病理把它切下来。布套揭开的那一瞬间，说实话，我们惊呆了。老人的头上赫然顶着一个硕大的异物，形状像极了类似动物的犄角。 凭肉眼观察，这个异物从老人前部头顶长出，并呈一个尖角状向外延展，大小差不多长约7厘米，高约5厘米。老人的头顶为何会出现如此怪象？说到这个问题，梁秀珍的儿子王朝俊说，事情还得从2、3年前说起。